世界各地的莲友们，大家好，阿弥陀佛。这个经常讲哦，这个我都是背在心里面啊，背在心里面啊，我朗朗上口，每天都在介绍给我们的常住法师，还有各地的莲友们来，我都一再的提醒。那么这句话因为很重要，所以给各位大家做简单的解释哈。依佛本愿，踏实做了。佛就是阿弥陀佛，我们指的都是阿弥陀佛，他是佛中之王，是光中之尊。连释迦牟尼佛都赞叹，这个阿弥陀佛是佛中之王，是佛的老师啊。他发了愿啊，要成就之后的名号来广度十方一切众生，这个世界的众生，他方世界的众生，无量无边十方世界一切众生，这个六道轮回的一切苦海众生，包括了可能天神啦，包括了菩萨啦，罗汉这些所有的成仙成圣的伟大的修行人，佛都要用名号来度化他们，这是他的本愿，根本的誓愿。我阿弥陀佛发愿，我成就要用名号让众生依靠，让众生可以得度，所以这是他的本愿，根本的誓愿。如果他用名号，你承认我救不了你，我发愿我不成佛，这是阿弥陀佛的誓愿。但如果我们踏实做，老老实实的，佛要叫我念佛，我就念佛嘛。我就老老实实的念佛，我踏实这样去做，去实行，佛号声声口中过。我把阿弥陀佛成就之后的名号我的一声一声的，一句一句的念在口中，刷刷一直过去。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口中过，一声一声口中过，念到欢喜心开阔，欢喜啊，在佛法的滋润之下。很自然的，我念到自然之后，我非常的欢喜开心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知道我念佛顺佛的本愿，佛要救我念佛的众生，要救度念佛的众生。那我既然我有念佛，那一定是笃定的、很明确的被他所救。被他所救，我就安心了嘛，安心了。你看。既生成就，当生你就成就了，不是死后再成就，是现在你已经那个心非常的决定了，非常决定，而且很肯定的，阿弥陀一定救你，他不能违背誓愿，所以你顺他的愿，那你的心就不会再忧愁了，不会再忧愁，念到非常的法喜自自然然的非常的欢喜，心又开阔，你看没有障碍，开朗。没有阻碍，没有任何这忧虑超烦不安没有这些东西，所以我们心很开阔，非常的开阔，自然相应回极乐。因为你跟阿弥陀佛的心你是连在一起的，因为我顺阿弥陀佛所要求的，我这样去老实去做，我就顺他的心。那么你看，你跟他心心相印感应道交感应道交，所以就自然相应回极乐。我们到临命中，我们就回到极乐世界了，回归我们原来的家园了，到家园去。所以这一章我也是经常给王里们提醒我要鼓励他们大家，如果你这个方向对了，修行的方法正确了，那你只要好好老实念佛，你必定往后了。在你要走开的时候，要离开的时候，你绝对到西方极乐世界，这个人就有凡夫变成一个圣者了。这个是多么重要一件事情！希望大家要珍惜，好好的多念佛。那念佛一定成就，念佛一定解脱，念佛一定成佛。我们谢谢大家阿弥陀佛。